咁喺我哋未開始之前咧，我哋首先回答一個問題，就係話基督徒死咗之後會去邊度嘅？咁咧喺腓立比書一章廿三節嗰度講，佢話：我情願離世與基督同在，因為這是好得無比的。保羅就話佢寧願啊離開呢個世界與基督同在，因為這是好得無比嘅。即係話佢離世咧，就係同基督一齊。咁另外嗰個與耶穌一齊同釘嘅犯人，耶穌同佢講：今日你要同我在樂園裏了。嗱，有啲人咧，佢哋就咁用個字眼嚟到釋經啊，就話啊，樂園就係天堂之外另一個地方。咁但係呢個咧係冇聖經嘅支持嘅。耶穌係話：父啊，我將我靈魂交在你嘅手裏，所以耶穌死後去到天堂的，同天父一起的，他将他灵魂交在天父的手里面的，所以呢，他不是去了一个地方，另一个地方叫乐园，因为有些人释经呢，是只是看那个字眼呢，就会说这个是另一样东西来的，譬如说这个，有些人说白色大宝座，还有呢，基督的审判台是不同的，那这个呢，是亦都係冇聖經嘅支持。如果全本聖經去審查，即係好似馬太廿五章咁講到咧，就係基督徒同埋非基督徒喺神嘅耶穌降臨嘅時候，喺佢個寶座面前受審判嘅，係基督徒同埋非基督徒一齊受審判，正唔係有分開一個不同嘅審判。咁咧就首先嗰度講到話。保罗就话情愿离世与基督同在，因为这是好得无比嘅，即系话咧，基督徒离世之后咧就系同基督一齐，那个犯人亦都系同基督一齐，咁即系话我哋死咗之后，我哋就同神一齐。咁圣经又讲到耶稣翻嚟嗰时候会复活喎，咁到底系咩一回事咧？咁呢句嘅意思咧就系话咧，而家我哋嘅嗰啲人离世咧，就喺天堂嗰度，系个灵魂啊，系未曾复活嘅，个身体依然喺地上嘅。即系譬如话，有个基督徒死咗，你睇住佢身体仍然喺度嘅，佢身体冇走咗去嘅。咁而到耶稣翻嚟嘅时候咧，佢就会从死里复活啦。咁即系话咧，佢嘅灵魂由天上翻佢身体嗰度，神就将佢身体改变形象，成为咧好似与基督嘅荣耀嘅身体相似。咁所以喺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好似耶穌嘅榮耀嘅身體啦。咁而有啲人係火葬啊，或者係甚至有啲人係，即係有時有啲受逼迫啊，佢會身體燒咗啊，即係有啲初期教會有啲都係被火燒啊之類咁樣，身體即係毀滅咗啦。咁事實上，就算唔毀滅啊，當一個人埋葬咗好多好多年之後咧，根本一定係會即係一定係會腐化嘅，一定係會即係佢起碼佢啲肉啊冇曬啦。咁所以喺復活嘅時候咧，係神係將再做一個身體啊。咁所以基督徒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死啦，我火葬係咪即係第日我冇得復活咧？咁聖經係冇話到。我哋死嗰阵时要点样保存呢个身体，我哋先可以复活嘅。圣经冇讲呢样嘢嘅，咁所以我哋唔需要担心话惊住第日咧，我哋即系冇得复活啊，惊住呢样嘢。咁咧喺圣经亦都讲到喺主里面啊，死了嘅人必先复活。喺主里面死咗嘅，即系呢个咧就系一个包括性嘅字眼。喺主里面死嘅人。即是凡在主里面死的人呢，他们就必先复活，那就是一起会复活了。所以圣经是没有讲到在主里面死而个身体保存了的先至复活。如果是这样的时候呢，那神就会吩咐基督徒，你们死了，你们要找个最漂亮的棺材，将你自己的身体保存得好好，你先可以复活。但圣经是没有这样讲的。所以这个应该就是应该就是说我们的灵魂从天上，这样东西圣经没有讲的，是没有讲，不过我们去用一个推论就是说，那他已经在天上，为什么会又复活呢？那就应该就是他的灵魂回到他的身体，那这个部分是圣经没有讲，不过
我觉得是可以推论，就是说他的灵魂有天上回来，然后他就复活了。OK， 有没有回答你的问题啊？所以基督徒死了之后，有些人离世大谱的就说他变了鬼，这个真的很离谱了。因为我们是与基督同在，因为这是好得无比的，是好到不得了的，是非常美好的，一个很美好的境界来的。OK， 有没有人？牧师啊，牧师啊，咁嗰啲坏人呢，唔信耶稣嗰啲，佢要坏人就喺地狱里面咯。咁我哋睇到拉撒路，财主拉撒路，财主咪喺个地狱里面，喺火里面咯，即系已经去咗地狱噶啦。哦、有啲人话都未到大审判，点解会去咗地狱咧？我哋要知样嘢，唔系审判先至判断呢个人系喺天堂抑或地狱啊。他根本再生的日子，神已经知道他是属于神，也不是属于神的。他一死的时候，他不属于神，他就已经去了地狱。那为什么还要有大审判呢？大审判不是决定他去不去天堂或地狱，大审判只是公开地将这个人的生命显露出来，在众人面前，全世界的人面前显露出来，他的行为，他或善或恶受报，只是即是审判，只是一个公开的显露出他是什么生命。牧师啊，那在大审判的时候，神都给他的身体他们去受苦，是吧？即是他们、啊、死了，应该是的，应该都好像我们这样有一个身体。不过这个身体怎样养呢，我们不知道、啊、即是我就觉得是受苦的身体、啊、到底这个身体是即是有几完整，我哋唔知道。不过呢样嘢唔紧要嘅，即系到时咁、嗯，即系嗰啲真系冇耶稣嘅人，因为我哋嘅身体都系个恩典嚟。其实我哋世上所有嘅嘢都系恩典，去到地狱系所有恩典嘅冇晒啊！所以有啲人去过地狱，佢讲到所有恩典咩话冇晒，所有恩典即系我哋而家世上享受好多恩典嘅嘢，譬如空气啊。我们都是有舒服啊，有水啊，这些一切都是恩典来的，是神赐的礼物来的，在地狱是没有晒的。所以在地狱里面那个财主他说，求你用指头尖蘸一些水在我舌头那里，即是水是没有的，其他所有我们需要的都没有的。那还有恶人审判完就要永死，是吗？永远在地狱，永刑。永死的意思就是永刑，不是永远消失，是永刑。因为在马太25:46讲到，这些人要往永生，那些、啊、这些人要往永刑去，那些义人要往永生去，就是永刑，永远受刑罚，还有永远的、啊、永生和神一起。OK？咁啊，等先问